健身女神张，生活正能量。今天要跟大家聊的话题是如何控制情绪。我突然发现，就是我自己搜了一下我的这个视频里，突然发现没有聊过，至少没有聊过如何控制情绪这个话题，这么重要的话题居然没有聊。为什么呢？我之前也是看了一本书，什么书呢？就是我之前也提到过 Anthony DeMello 他写的叫 Awareness，特别好，我是听了他的这个 Audible， 是相当于他就是跟他说书是吧，一直跟他说，本人说的我觉得比写到纸上然后去读感受更深刻，因为加上了他本人的一个理解语气各方面的东西，所以这本书觉得是太好了，太经典了。里面他说了其实有四个步骤去改善你的情绪，无论是说你现在是处于一种紧张、焦虑、生气、害怕 fear 是吧，或者是任何的一些消极情绪，让他来说所有的消极情绪都是由这个 fear 来，就是相当于是一个像一个这个所有消极情绪之母一样，是从这个 fear 过来的是吧，其实都是你这个像你这种简单来说是害怕，但是我觉得翻译成害怕就是太过于去把它给简单化了，其实一种最心底里的一种自我保护一种机制。然后他说这个四步我觉得特别管用，因为我自己也是开始用到了我自己的身上，然后仔细去体会，然后去理解他这个四步去怎么教你去控制你的情绪，相当于就是控制你的思维，控制你不让你去想这个消极的，相当于是这样是吧，这个说出来好像说是这个说不让你去怎么怎么样，好像有一种强加给你的一种好像让你去避免，其实并不是这个意思，它其实是一种合理化的去调整这个情绪，疏导你的一种思维。长话短说，然后就开始跟大家说，比如说举个例子，比如说你现在感觉很 lonely， 很孤独是吧，也许你刚分手，也许你就是一直就一个人渴望爱情等等，那你这种 lonely 怎么解决？那你可能有时候别人都去吃去玩去了，而且是成双结对的，然后你一个人大周五大周末的晚上就一个人在家待着，然后也没什么干的，然后就随便看个电视啊或者看个剧啊什么的，怎么办？首先你想到可能很多人说啊，我好孤独啊，我很孤独对吧，或者说 I am lonely， 其实 I am lonely 翻译成中文就是说我是孤独，其实就是其实说的是其实你是一种有孤独一种思维，感受到孤独的一种情绪，你和孤独不能画等号，你不是孤独，你不就是孤独是吧，只是说我很孤独，我感受到孤独，所以第一你可能会有这样的想法是吧，我很孤独，我很生气，我很嫉妒，我很怎么怎么样，没问题，非常好，你接受到这种情绪，了解到自己有现在这种情绪，有时候你会觉得心里的烦躁，不知道是什么样的感觉，不知道你自己可能正生气呢，不知道你自己可能正就是紧张的是吧，因为什么事情，明天要开个会演讲紧张，或者说是你这个男朋友女朋友也好，你喜欢人跟别人出去了，或者是玩去了，或者是可能跟哪个女生男生多说一句话，然后你跟那嫉妒，然后你可能也不知道有这种情绪，首先是认识到有这种情绪，第一个认识到非常好，第二个就是你要认识到这种情绪只是在你自己的内心的，而不是在外在的，只要你觉得这个东西是外在的啊，是因为他做了什么事情让我嫉妒，是因为他做了什么事情让我生气，是因为别人我老板怎么对我怎么怎么样，或者这个人为什么对我这么不好，怎么上天这么不公平，总是在责备其他人世界外面的这些东西是吧，不是你自己，那你永远不会控制住你的情绪，因为你总是会找借口，总是会觉得别人应该去怎么样，别人应该管好自己，别人应该对你怎么怎么样，好像别人欠你这辈子欠你什么东西似的，你只有知道是自己内心的一种情绪，只是跟你自己有关系，跟别人没有任何的关系，就是在你内心的一种情绪，那你才能开始改变，就是这样，在外面你永远会在找借口，永远是觉得是外面的力量我管不了，是人家让我生气的，我就是要生气，就是这样是吧，所以有时候他说这个 Anthony DeMello 就写这本书的这个他说特别逗，关键这本书吧还特别有意思，还不光是说好像就读一种叫什么 Yogi 啊什么佛教啊什么人生哲学啊，好像听得特枯燥，但是他里面讲了好多的笑话，
就特别有意思，所以特别建议你去读。他就说在我 enlightened 之前是吧，在我就是看到了这个叫什么呀，已经被叫什么，被启发了，被真的是被感悟了，在这个自我提升之前，我会 depress， 我可能会焦虑，我可能会生气，我可能会嫉妒，我可能会这个害怕。在我被提升了之后，在我看到了，在我受到了启发之后，我还是会焦虑。为什么？你这个时候你跟焦虑就已经不一样了。你之前的焦虑，你就觉得我就是焦虑，焦虑在外面，我控制不了，对吧？实际是另外一种情绪。但是之后你还会体会到焦虑，你还会体会到生气、嫉妒，但是其实你就不一样了。你知道这是在你自己的内心的，你知道怎么说呢？说完了这个第二步，你知道这是你自己可以去负责的，可以去改变，它是在你内心里面。之后，这是第二步。第三步，你就怎么样呢？你就可以不 identify yourself with it。你就知道这个是你自己，但是这个不是你，是吧？这个不能代表了你，这个并不是你，就是这么样一个人。我今天焦虑了，我就是一个焦虑的人。我现在有些感受到嫉妒，我就永远是一个嫉妒的人，并不是这样的。所以他就说，我之前焦虑，我被启发之前 enlightened 之前我焦虑，我被 enlightened 之后我还是会焦虑，但是这个焦虑的点那种感受就不一样了，这时候是你能控制的。我觉得人人都感受到孤独，是吧？但你一个人，尤其是刚分手的时候，那时候真的是特别孤独，我觉得永远不会有人爱我了，我再也找不到真爱了，我再也找不到男朋友了。我也经历过，这大家都有分手过的时候，我也经历过，也真的是那时候特别难受，觉得一个人孤独的不得了，觉得我就是这个是孤独。但是其实你跳出来看看世界万物，假如你这个人不存在的话，你好像就是一个神一样，是吧？到上天，在最高处看到这个人间所有的事情，这个万物丛生，山河大海，看到这些建筑，看这些历史，看这些文明，看着所有人类的活动，看它的悲欢离合，看到成功，看到失败，是吧？看到有这个什么总统，也有这个平民和住在贫民窟里的和这些要饭的，看到这些人，所有这个世界上真的是这个生态，其实大家都是天人合一，这个世界地球还是要那么转，不管你开心不开心，焦虑不焦虑，地球就是要这么转的。所以很多东西其实真的就是你自己内心的想法，转变这个想法，转变很多看待事物的这些东西，到最后就是这个情绪其实就只是一个就像海浪一样，这个波浪一样来来去去，这个浪拍到这个岸上，是吧？又去了，又来了，又来了，又去了。情绪就是这样，就是怎么说呢？有它的一个起伏，非常正常的现象。之前我也讲过，说这个关于这婚姻多爱，就跟你，如果你跟有很多的人保持了这种关系，或者你是一夫一妻制等等，你还是会感觉到嫉妒。即便你老公你老婆都是两个人已经商量好了，允许双方可能有其他的一些恋情也好，或者跟其他人有进一步的关系也好，无论是怎样，你都会感受到嫉妒。这个是人之常情，这是在你血液中的东西，并不是说哎呀你都多爱了，你就已经超脱了，两个人已经非常达到一种信任的程度，你就不可能再有嫉妒，那是不会的，还是会有嫉妒，这是人之常情。所以就是看你去怎么调整这种情绪，是吧？即便是说我现在跟我老公执行这种多爱，即便是他如果要是他也曾经跟我说，他说啊我出去去跟其他女孩约会可能会有接吻啊什么的，我可能也会感觉到嫉妒，但是这个并不是我首先知道啊我感受到嫉妒了，那我第二步是什么？我知道这是在我自己的内心的，跟他没有关系，是吧？并不是说他让我去嫉妒，很多人都会说别人让我去感受，你让我很生气，你这个让我很嫉妒，你做这件事情让我怎么怎么样。其实没有任何人能伤害到你，能让你嫉妒，能让你生气，能让就是能伤到你，就是除非你允许他们，对吧？ Nobody can hurt you unless you allow them to， 没有人能伤害到你，都是你允许他们去这样去做。所以相当于你把自己内心打开，变得很 vulnerable， 相当于在一个段关系当中，你就是在给
给互相给对方这个机会，让对方去伤害你，就是这样。因为你会把自己很怎么说呢 vulnerable 的一面，很无助，很内心最脆弱的一面展示给对方，因为你很信任对方，这个时候就给了一个机会。所以很多人就会到最后 break up， 就是这样。你爱了，你体验到了这个爱的幸福，你可能也会体验到这个爱的伤痛，就是这样，是吧？事物的两面性。所以这个又开始扯远了。但我觉得这说到这个情绪，真的是我觉得我现在比几年前是更加更好的能控制到情绪，能知道这种情绪，首先意识到我有这种情绪 OK 没有问题，知道这是我自己内心的问题，跟其他人都没有关系，是我内心的伤痛，是吧？之前说过消极情绪可能都是在你内心的一个自我保护的机制，是你内心自己内心的一种需求没有得到满足，现在开始自我保护，包括这个生气，包括这个嫉妒，包括就是任何其他的消极情绪，其实就是可能你嫉妒就是你没有安全感，你没有安全感你就开始自我保护，开始嫉妒说啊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其实是你自己没有安全感，或者说你生气的时候你可能是因为别人戳中了你内心在过去你儿时积累的一些伤痛，别人说你笨，说你傻也好，说你这个反正说就是有一些其他消极的词语，可能这些词语在你过去激发了你的一些场景，对吧？让你想到了过去不愉快的东西，让你其实就是让你内心感到害怕，你的 ego 开始自我保护。但是这个不要紧，你知道了这是只是在你内心的，跟外界没有关系，那么好了，你就可以开始到了这个第三点，你不要觉得这个就是你自己，对吧？你这个害怕你就永远叫害怕下去，永远叫嫉妒下去，不会的，只是一时的，就像波浪一样时来时去，所以不要把它想成就是永久的一种东西，把它脱离开来，分离开来啊，有这种情绪在那里没关系，你就在这儿待着吧，待一会儿你就会退去的，就会没有的。所以就是一个相当于第三者跳出来看这件事情，就会非常坦然。然后前两天就看这个书，就说真的有些人就是人生有太多的烦恼，太多的事情需要你去思考，其实他就是忘了，觉得可能人生就一辈子长着呢，是吧？这个没有任何结束的时间。其实最近科比也是这个突然离世的消息，也就是让我想到说，就是真的是永远不知道你在世界上要能待到什么时候，就是这样。所以每一天把它都要过得值得，每一天都利用起来，然后每个决定每个行为让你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对自己怎么说呢，特别有意义，特别活得特别精彩，活出自己就是自己想干的，就是让你感受到这个人生，是吧？让你这辈子没白活，就是这样。所以有时候想到这儿，想到这个人生什么时候都会有结束的时候，或者是你永远不知道是什么时候，那你可能就会更加的珍惜。很多人就说啊，现在几点了？时间，这个时间就是往前数的。但是你读那本书就说有没有这个时间呢？就是倒着数的，你就知道你就剩这么多时间，就开始倒计时。之前我下载过一个 APP， 忘了叫什么，生辰还是叫什么时辰，生辰。它就是开始倒计时，把你人生就说，就算你活100岁、120岁，就你可以自己设定，然后它就开始倒计时，你还剩多长时间？你看看这个时间的时候，你就想，哎呦，哪还有那么多烦恼，那么多吵架，那么多那什么，就已经心里就好受多了，很多事儿就都过去了，还不抓紧享受人生，还干嘛呢？是吧？所以还有时间去焦虑，去这个去那个。这个开心还来不及呢。这个Anthony DeMello 就说，很多人都说人这死后这个 afterlife， 这叫什么，这个死后有没有这个，这叫什么，这我都说不出来了。 afterlife 叫什么呀，中文一种超生，或者说是一种来世，对吧？来世，现在这个老不说中文，这中文开始退化了，来世。很多人就问这死后有没有来世，人想那个，那你死前的这个人生呢， What about before life， 你死前的人生你过好了没有，还想着 after life， 对不对？就是不珍惜，有时候换一下思维觉得特别有意思，
不珍惜现在的这个人生，享受着每一分每一秒，你所有的东西说白了到最后就是 gratitude， 就是感恩。你不感恩，一切你是亿万富翁也好，一切都是灰烬，一切都是茫然的，没有意思的，人生也是不幸福的。如果你感恩，哪怕你是流浪汉，你也会每天开开心心的，就是这样。感恩是真是人生最大的一个课程也好，我真的希望如果每个人都能学到感恩的这个重要性。有时候我也所有人都是这样，都是经常忘。人 adaptive， 就说这人就是作也好，或者说人就是这个叫什么适应了是吧，就是人就是贱，或者人是必须要有适应性，你不适应现在的这个生活的状态，这个情形，那你是无法生存下去的。你必须要有头脑去接受新鲜的事物，对吧？如果你所有的事情对你来说都是新鲜的，那你可能不会保护自己，可能这边出来一个野兽就把你吃了，你就看不到。所以人就是要适应，然后随时捕捉新鲜的东西，这是人性的一面。但是现在的人已经高级了，咱们已经有 conscious， 已经跟之前的原始人不一样了。所以这一点而且是人生，这个人的安全，对，人身安全现在也没有受到打击，除了这个目前那个肺炎之外是吧，人身安全没有受到打击，所以每天都是需要感恩。我知道这个刚才在过去的这十五分钟之内我的语有点不伦次，可能是因为这个不经常说中文就开始中文退化，所以就想说，当然了，刚才说了有四步是吧，这个第三步是不跟你的情绪，相当于你要跟情绪脱离开来，是在你内心的，但是你要脱离开来，不要觉得你就是这个情绪，这个情绪来来去去的还是会走的。想想大千世界，想想你在人这个人生，在这个人世上这活的这个时间，有时候想想，哎呀，干嘛去浪费时间还去纠结这些东西呢，就真的是想开了，知道这些情绪就像内心静如禅静如水一样，情绪只是一些小波浪，还是会平稳会下去的。然后到最后那就是去改变它是吧，就是第四步就是改变。所以我觉得他说的改变并不是说你去改变你这个人你这个性格，其实就是在整个过程中你走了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到第四步，其实就是整个的一个改变，让你认识到啊，我这个情绪如何产生如何发生的，可能有一个 trigger， 别人做了一件什么事情说了一句什么话，或者有一件事情要发生会让你感觉到内心的一个不平静是吧。然后知道首先认识到自己内心有不平静了，没关系，这个不平静是在内心的，不是因为外在的，所以要不要去外面去找原因，去到你内心里找原因，然后这个时候把自己跟这个情绪脱离开来，然后去感受去观察这个情绪，去思考一下人生，去感恩一下，然后到最后那你就可以去改变它了是吧。去哎，换了一个思维以后，整个这个流程可能就不会再继续了，下回这个情绪就不会再产生了。所以到最后第四步其实就一种改变，一种自我的思考和自我的反省。所以不知道我刚才这些话语是不是组成了一个完整的概念，还是大家就听糊涂了。总之我想说的是，这个我现在在，可能我一直就不是一个爱生气的人，不管是在什么情况下，我觉得这点我倒是挺为自己骄傲的。有时候真的是能跳出来看到事情的前因后果，到它的发生能看得更远，站得更远，就觉得哎呀，这事情真有时候真是挺不值得的。其实就是争吵一些无谓的东西，一些小钱或者一些不必要的东西，或者跟一些不必要的人去争吵不必要的东西，有时候真的是没有必要。所以就是这个情绪控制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重要，你内心的一个平静，在你内心不平静的时候，在你紧张害怕的时候是吧，焦虑抑郁等等，我也曾经抑郁过，之前跟大家聊过我所有这些经历，包括 panic attack， 包括这个叫什么这个惊慌惊恐发作等等，我觉得我什么都经历过了，然后现在就能更加的坚强的，更加的去怎么说呢，去更客观的去看待这些东西，也希望能把这些经验我的感受分享给大家。到最后是什么呢，没有大喜没有大悲，你不会受到任何事物的一个干扰，
即便是特别好的事情，特别开心的事情，你中了500万，你可能内心也不经波澜的这样，对吧？即便你再发生其他更悲惨更恶劣的事情，你也会不经的这样，就可能真的都是一笑而过，都是发现这个就是人生，人生就是这样。所以就是达到了，到最后我目前在看那本书，就是奥特曼们，是吧，之前也说过，就是达到一种 bliss， 他说的 bliss 是一种人生的极乐和大喜和赐福。他说的这个并不是说天天哈哈笑然后就开心不得了特幸福的时刻，不是，是一种平静的幸福，一种在内心你可能不需要去微笑，就是内心的无尽的平静，无尽的一种极乐，一种怎么说呢，一种怎么说呢，就是可能看到这个自然，观察到所有的人间万物，社会山河湖海，内心那种平静，再发生什么也不会扰乱你的内心。我觉得这是一种，这才是永远的一种极乐，对吧？并不是说你开心的了永远那种极乐。我也希望能达到这种状态，可能未来也会达到这种状态，不会受到消极情绪的这个干扰。当然我有时候觉得你能感受到人生的一个幸福开心快乐，在你哈哈笑的时候你也会有哭的时候，都是这样，两边是平等的，是吧？你会感受到好，你也会感受到不好，你没有不好你也不会开心，你有开心你有不好的时候。所以真的等到达到这个中间的一种禅的境界，那就神了，那个时候你可能就不用看我的频道了，就是这样。所以今天也是说了很多虚了吧唧的东西，一些哲学上的或者也好形而上的一些东西，有时候谈谈也挺有意思的，但是真是希望如果你跟我一种共鸣的话，你可能能理解我的话的意思，但如果没有这个共鸣，可能就觉得我谈得很无聊，是吧？现在这个目前在巴厘岛待得很舒服很爽，现在也是出不去进不来，好像中国人现在不让进了。这个现在想去哪儿不知道，在中国的人这个小伙伴，如果你还能看到我视频的话，可能现在也是出不去进不来的状态，是吧？大家都是在家干什么呢？所以现在就是到了广告时间，干什么呢？就是要健身啊，对吧？健身是永远不能忘的，所以我这个健身女神章现在有插播我自己的广告是什么呢？大家不要走开啊，就是我的两个我的宝贝儿，10周变身计划和我的体操的训练法。现在我还主要想再说这个10周变身计划，如果你是真心下定决心想改变身材的话，我健身女神章可以帮你，我做了一整套的计划，训练、饮食、自控力、心理辅导，是吧？全都包含了，做了2年的，希望全都给到你，帮助你改变你的身材，减脂、增肌、塑形，是男是女都可以，新手不需要任何的基础，就是我里面就是完全的全了，目前最全最系统的一套计划，10周帮你拥有你最理想的身材，现在应该是时候了，是吧？给自己一个交代，就不要再犹豫了，也许你这胖了很多年了，或者又反反复复找不到方法，就是给那些下定决心改变身材但是不知道没有方法的人，是吧？就是给你这套方法按照做就可以了，特别简单，里面一步一步操作，视频文字包括饮食自控力全都给你了。可以先看一下我这个官网 access.life， 里面写的非常详细，有进一步问题的话还可以加我的微信，目前只是帮助大家改变身材，所以其他的咨询不好意思就先暂不接手了，因为加的人特别多。别忘了注明10周变身计划，然后我就会亲自回答你的，不请助手。当然如果你有其他的这个关节酸痛的话，产后修复、劈叉倒立，包括这个骨盆前倾、腿型矫正等等的，可以用我的第二个新的这 APP， 就是体操训练法，在苹果商店里面目前是可以搜索到下载到，是吧？就是特别不好意思，因为现在很多人安卓的都是问我，每次都是只是说苹果的可以下载，然后就是也是已经在尾声了，在收尾的阶段，也是特别焦急的等待，也许可能不应该不做这个，不先做这个广告，因为只有一半的人可以用，是吧？或者是现在用安卓的人真是挺多的，所以苹果 APP 你可以下载，安卓再耐心等待一段时间。然后这里面呢有一套教程已经是免费激活了，所以你可以直接下载了，可以今天晚上就开练，是目前最全
最系统的拉伸教程，所有关于关节柔韧、关节灵活性，是吧？你哪儿关节酸痛不适，肩颈也好，等等，开肩、劈叉倒立，刚才说了，都可以去练，非常好。然后应该适合你，所以你想看看你想是改善体型体态，慢慢改变身材呢，还是想十周快速的变身，在这个非常时期之后给大家一个惊喜，看到了你这个变化，是吧？你这个十周干嘛呀？在家待着，在家就可以练，不用去健身房。嗯，然后就是这样，广告结束。然后当然了，其他有什么大家想听的话题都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给我写想跟我说的话都可以，我都会看到的，也会回复你。然后就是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就给我点赞，给我视频点赞，然后关注我的频道。嗯，咱们下回继续再聊。我想想还有什么要想跟大家说的。现在跟在巴厘岛这也跟大家说过了。然后对，还有一个最近有一个在之前在巴厘岛认识的朋友，他是一个中国人，但是他生在新西兰，在新西兰长大的，但是他的这个父母啊、祖父啊什么的都是中国人，是吧？他会说中文，但中文还不是那么的好。一个女孩，之前我放过跟她聊天的一个视频，对，之前有过，但是我们那时候用英语聊的，这回估计她中文应该也差不多了，就是聊起来可能慢慢她就开始熟悉了，就中文就开始说得好了。为什么特别激动呢？她也是昨天刚到了巴厘岛，所以特别期待能跟她再做一期，因为我跟她的这个经历相仿吧，她应该是在国外长大，在国外出生的，可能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我们俩的思维非常类似，然后能给大家带来很多这方面的，怎么说呢，主要是针对亚洲的女性，对吧？不管是在这个爱情恋爱也好，这个结婚生孩子也好，在这个新女性的一些想法，就是摆脱传统，做你想做的事情，包括创业，包括这个赚被动收入，包括 digital nomad， 就是怎么样你出国离开家，所有的关于这种算是新女性的一些想法，新女性说的特别俗套，这种新的想法不受传统观念的这个禁锢，是吧？要不就是你去上大学、结婚、生孩子、买车买房，在这儿待着，找个稳定工作，踏踏实实、老老实实、好好的。你自己想干的事儿呢？你的梦想呢？你出去去闯、去创业、去做你想做的事情。也许你想去玩这个攀岩，玩 aqua yoga， 玩冲浪，或者你自己的理想是怎么办呢？这就是我要跟他聊的话题，因为我们俩都是在这儿，是吧？脱离了这个家庭的一些禁锢，脱离一些传统的思维。他也是没结婚，然后一直都是这个一个人创业，真是女强人，又是创业，一个人漂泊，一个人养活自己，一个人这个。笑也好，一个人哭也好，所以期待跟他能做一期，而且能一直长久做下去，聊各方面的一些话题，关于结婚的，关于爱情的，关于性，关于这个怎么样的独立，女性的独立，关于你怎么样出去的闯荡，别人怎么去看你等等的方面，很期待。所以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喜欢这话题，是吧？这个男生是不是听了就觉得哎呀很无聊不想听啊，女生是不是很期待呢？都可以告诉我。然后或者你想听我们俩一起谈喷什么样的话题，有没有一些建议，都可以下面留言告诉我，好吧？其他就没了，今天就先聊到这儿，然后回去好好消化消化，给你的作业如何控制情绪，四步别忘了，咱们下回继续再聊，拜拜。